次感谢昆池参议员和两党的参议员共同提出了2019年的台湾保证法。接见美国参议员，总统蔡英文欢迎远道而来的好朋友，台美关系史上最佳，小英外交有感，经济也大胜前朝，但国民党脸书粉丝团却拿这件事来酸。贴出图文，写着弹指间钞票灰飞烟灭，报税季来了，我们口袋的钱即将被政府收走了。网友傻眼，纷纷朝圣。有人说，所以国民党执政不用缴税吗？也有人声援小英，民进党今年大大减税，国民党还在发烂文崩溃，甚至引用小英赖长辈图，小英减税124你一定合适。连民进党粉丝团都加入战局，这让国民党小编赶紧发文灭火，说不要以党废言，民进党今年推减税做得不错，错做对事就要赞许。合法纳税吗？这是义务啊，对啊，报税是义务，没错啊，不会特别觉得说负担重。小英释出500亿元的减税红包，帮小资族四口之家减税。反观马政府时期，却是帮大老板减轻负担，盈利事业所得税从25%降到17%，调降遗产税、赠与税也被质疑是帮有钱人省钱。回顾马政府8年时期，举债将近1.8兆，连发消费券都举债858亿，给人民一时小确幸。却是债留子孙。反观小英力推节流政策，2年多来减少长期债务95亿，数字会说话。两相对比之下，蓝营显然选错攻击议题，反而打了自己的脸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